这么脑洞大开的捉迷藏你们玩过吗？隐藏方式随意发挥，最后一个躲藏方法绝对会惊掉你的下巴。只要不被小红帽找到，就能获得10万马力，否则就要接受各种奇葩惩罚。强哥选择第一个隐藏，他把电视机掏了一个洞，接着钻进桌子里，再把头露出来，最后用电视机往头上一套。这乍一看多少有点瘆人，但他还觉得不够，又在里面打了一个手电筒。我的天呀，这造型绝了！他还一本正经地播报新闻，觉得这样做才不会被发现。接着是彪哥，他拿出早已准备好的通风管，直接把自己藏到里面，再往墙边一靠，简直贴合到完美。不过你这走廊里装通风管是认真的吗？而小美打算藏在一堆海洋球里，她穿上用于伪装的彩色波点衣，再往球上一躺。最后小帅又到了一袋，这不能说毫无破绽，只能说相当完美。而坤哥的操作简直要惊呆我了，他竟然打算藏进这个颜料桶里，看来还是个憋气小能手。小帅一言不合就把他按了进去，只希望他能坚持被小红帽找到。小明则看上了这个床垫子，他将里面掏空，然后十分贴合地躺了进去。最后小帅帮他拉上拉链，又在上面放几层垫子做伪装。不过我很是好奇，这样真的不憋得慌吗？小熊的躲藏方式就简单了，他直接往地上一坐装死。不得不说你可真是个大聪明。而波妹打算藏在这个3层的蛋糕模型中，等他进去后，小帅帮他盖上盖子。你还别说，有眼睛的还真发现不了。而小强则做了一个仙人掌模型，然后直接钻了进去立在花盆里。如此诡异的扮相，有眼睛的和没眼睛的都沉默了。接着是大山，他做了一个汽车模型，接着往身上一套，再往地上一趴。好家伙，这怕不是在 cosplay 钢铁侠吧？小帅转了一圈，直呼这家伙真会玩。而他自己却搬来一幅画，接着站在窗户上躲在里面。你还别说，一般人还真发现不了。10人全部隐藏完毕，可爱的小红帽蹦蹦跳跳闪亮登场。别看他年纪虽小，但他可是躲猫猫的骨灰级玩家，看到什么都要扒拉一下，连小帅敲水管都不能影响他的注意力。很快他就找到了汽车下的大山。你下次还是别 cosplay 钢铁侠了，直接 cosplay 六娃，隐身效果杠杠的。作为惩罚，他必须要含着奶嘴骑着儿童脚踏车在大厅里转悠。随后小红帽顺着楼梯就上了2楼，听到动静玩得正嗨的小熊赶紧装死，来到小明躲藏的垫子前。由于力气太小扒不动，他便断定这里面没人。哈哈，这也太可爱了吧。路过波妹躲藏的蛋糕，他也只是好奇地摸了摸就走开了。接着来到小熊躲藏的房间，看见地上有个请出去的箭头，在和小熊打了个招呼后，果然就乖乖地出去了。可爱的小红帽来到游乐区就走不动了，看见什么都想上去玩一下，甚至还直接扑到海洋球里。然而即便是这样，他也没有发现躲藏在里面的小美。整座房子都快找完了，他们会藏在哪里呢？接着小红帽又来到楼上，打开一个房间门，一眼就注意到了里面的强哥。看来强哥这个造型根本就吓不住小红帽呀，可爱的小红帽当场就给强哥画了一朵小红花。接着出来又注意到了这个巨大的仙人掌树，但好像并没有发现躲在里面的小强。而走廊上十分不和谐的通风管道却引起了小红帽的注意，他敲了敲没什么发现后就准备离开，谁知里面的彪哥却以为被发现，主动钻了出来。作为惩罚，小红帽当即给了他一个脑瓜崩。再次来到楼下，路过游乐区，小红帽又忍不住的上手，这次小美难逃一劫。作为惩罚，他必须背着走累的小红帽继续找人。正所谓坐得高看得准，小红帽终于发现了躲在仙人掌里的小强，于是悲催的小强被迫洗了个牛奶浴，顺利的淘汰5人。小红帽高兴坏了，来到监控室，刚好发现里面的小熊正在尬舞，赶紧跑了过去。此时被发现的小熊显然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于是体贴的小红帽用枕头给他做了个全身按摩。再次路过波妹躲藏的蛋糕，他又上去敲了敲，里面是空的，肯定有人，但由于太重，小小的身板扒拉不开，只好放弃。接着便开始四处翻找，就连冰箱也没有放过，终于让他发现了床垫下的小明，并且好心的让他吃下一杯冰淇淋。不过看这表情是真的好吃吗？紧接着小红帽发现了藏在壁画后面的小帅，作为惩罚他必须赤脚走过这堆杂物。完事小红帽请小帅帮忙查看这个大蛋糕里面的波妹，终于被发现。小红帽不会算数，觉得自己找到了所有人。这时他妈妈喊他回家吃饭，但我总感觉漏掉了一个人，你们觉得呢？喜欢这类视频的记得点赞加关注，我是小月，咱们下期更精彩哦。